谢霆锋追星巩立姣，获签名后细心叠衣服称要裱起来。北京时间1月8日，继奥运冠军巩立姣送谢霆锋东京奥运会夺冠服后，在江苏卫视《百姓的味道》云南站花絮中，谢霆锋又拿着夺冠服找巩立姣求签名，签完后还小心翼翼叠着衣服，景象极了追星的我景。在微博爆出的视频花絮中，谢霆锋先是小心翼翼地拿着夺冠服说，你能帮我签个名吗？那姿态引得巩立姣和他身边的人都笑出了声。巩立姣直言，哈哈哈，好，我太激动了。旁边的人也说，我们也很激动。谢霆锋将夺冠服放在木桌上摊平，在巩立姣签完名字后，又激动的声音都有些发颤地说，要写个时间，写个时间，写给我。巩立姣笑着同意，然后签上了时间，202111月13。接着，谢霆锋继续要求道，你给霆锋吧。巩立姣好像有些不好意思，给偶像吧，哈哈哈。写完后还问他行吗？看着巩立姣签名的谢霆锋，则是笑得像个孩子，满意了的谢霆锋双手合十，谢谢，我的荣幸，谢谢。而巩立姣则说，偶像喜欢就好。随后，谢霆锋开始细心的将夺冠服叠好，还特意把 China 和签名露出来，一边叠还一边说着，好难叠啊这个，回去裱起来，好难啊这个。于是娱乐圈又一起追星成功案例诞生。当然，对谢霆锋和巩立姣来说，也不知道究竟是谁追星成功了。